台湾本土确诊病例爆发，多数确诊者都有咳嗽、喉咙痛痒等上呼吸道症状，由于跟感冒症状类似，因此造成不少家长困扰。就外媒报道，国外的小儿科医师表示，新冠肺炎所引起的咳嗽特征通常都是干咳以及持续性的咳嗽，比较不会有痰或者是黏液，而且声音沙哑，会持续好几个礼拜。不过国内医师表示，咳嗽形态很多种，就跟哮吼症状一样，都是所谓的喉头水肿所引起的咳嗽。虽然在临床上的确有一些感染新冠肺炎小朋友会有这样的状况，但其实案例并不多，因此单用咳嗽这样来分辨是否感染新冠肺炎，并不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大人新冠之后咳嗽的形态常常有一些不一样哦。那很多人会提到说，跟之前我们常常在讲的一个哮吼症状很像。那哮吼其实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喉头水肿的情形。那呼吸道这个地方压迫的话，就会变成呼吸也会比较急促，那呼吸的声音就会比较大声，甚至就是咳嗽会有一些特别的咳嗽声。我们常常就讲说，好像是老人家咳嗽的声音，或者是那种狗吠声哦，他咳嗽起来声音常常是合并沙哑，然后咳起来很紧的声音。可是这个在目前的研究里面，其实很多种病毒，它只要感染之后有这个影响到这个喉头水肿的话，它就会有这个现象。那最有名代表就是大概我们知道的这个副流感病毒，它就是最典型的代表。那新冠病毒确实也有在临床上有一些小朋友确实是有这个表现，可是它并不是非常的多，所以基本上就是说有少数案例可能出现这样。但是我想，如果仅以这个当做这个区别的话，也还是很可能会这个出错，因为它其实很多的感冒就跟一般感冒的症状一样，甚至有些人根本就没有发烧，或者是没有咳嗽，所以只用咳嗽的形态当做一个判定，并不是一个非常准确很好的办法。不过，如果你是已经新冠确诊却出现这样的症状，那真的是要稍微小心一下，因为这已经表示你已经有一些喉头的紧迫跟呼吸的状况已经有一点出状况，倒是要小心是不是已经开始变成中重症了。